家己去处理。好，台北市用电上济，啊，你都提起来处理。阮宜兰用电偌济，阮提起来处理。那安尼不一定，大部分的人伊甲讲很难处理。每个我就讲好啊，恁大家来分嘛，啊，恁大家要用电，就大家来分嘛。好，应该你的道德责任，你人会变作较高尚，你会感觉你会负责，你感觉家己较有道德感。你若做出对人不利的代志，你心内会亏欠，会良心不安。啊，咱即摆袂政府乱做，咱拢袂良心不安，拢袂良心不安。好，过来。哎，民主的好处第八点，民主造就了相对较悬的政治平等。第九，现代民主国家彼此无战争。第十，民主国家一般会比非民主国家更加欢迎。对，民主和咱政治平等，咱即摆已经享受着。你投票，总统一票，咱嘛是一票；王永庆一票，我也是一票，甲伊平大。无管伊偌有钱，无管伊地位偌高，迄政治平等，咱已经享受着。民主国家内底，十九世纪以来，毋捌战争。民主国家捌去欺负其他的民主国家，跟其他的国家啦。啊，民主国家捌去介入非民主的国家相台，但是民主国家甲民主国家内底毋捌有战争，互相无战争。所以，这民主的好处是安尼。所以，你这样搞到诶，甲中国，中国要战争嘛？中国若是变作一个民主国家，我想是无可能中国甲台湾发生战争。啊，煞咧！啊，这讲到这个，我有一个故事，就讲说，啊，咱常常讲说，诶，即卖囡仔吼，拢歹读册啊，即卖囡仔拢叛大，拢迄落啊，啊，即卖囡仔拢无关心社会，啊，事实上拢歪啊。我伫昆明到了一个高中演讲，高中演讲，我讲到民主国家中间无战争，有一个学生就了起来问，问讲啥？我说你讲是民主国家无战争，但是英国甲阿根廷哦，拢民主国家，是安怎发生迄个乌克兰战争？迄高中学生尔，我听一个哦，我讲我这个囡仔哪会这么好，哪会这么好？我一年无办人个头，我好，我转来查看，有影因两个拢民主国家，叫我查出来是安怎？乌克兰发生战争是阿根廷迄落军事统治，就是民主政府或者个军事的独裁迄落集团，甲推翻掉啊，暂时的迄落控制，所以两阵啊发生战争。啊，这个代志我要讲这个故事是讲，咱常常讲啊，咱的囡仔无关心社会，咱的囡仔拢无迄落，迄种好笑。是咱大人无关心社会，咱大人教来无好，囡仔吼实在是真聪明。好，过来。民主保障了人民的基本人权，让人民拥有搁较宽的自由，得到搁较悬的政治平等，避免了独裁的暴政。好，过来，搁继续。在民主国家内里，个人利益的保护，人性。真善民的发挥，社会公平的实现，经济的繁荣，拢比专制独裁国家来得搁较容易。对，我想这咱大家拢有感觉着，所以咱继续。咱拄则讲过，讲到诶民主，民主国家就是讲到人民咯，官员人民来选定政策，或人民来制定，啊，上少无是最后的控制权。拢放伫人民的手头，迄有做民主的国家。所以官员，若要选择官员，咱就是选举嘛。选举咱已经选几十年啊。咱即摆若改讲说市长免选，我看真侪人拢会感觉真奇怪。我可能市长着先应该选的，吼、哦。啊，但是政策予咱人民决定，咱即摆真侪人有即款的想法，讲上尾啊决定权是我，我是头家啊。哪会使讲说，要创什么代志，我头家无权利决定，要互我选出来的人去决定，互我请的迄个职员，还是我请的经理去决定，我头家袂当决定，无迄个代志。所以迄种代志，咱头家要决定，政策咱
人民来决定，这是民主的自然的道理。但是虽然十几年来，真济人拢讲这个道理，要求讲说，咱来制定一个制度，和人民通啊真紧的来实施这种的权利，结果也未成功。不但也未成功，咱的立法院阁制定一个非常歹的所谓公民投票法，把咱的人民的最后决定的权利完全束缚起来，让你袂当去实行你应该有的制定政策的权利。所以伫遮，咱就来讲，即卖的公投法到底倒位啊，予咱感觉无好。我看是规个法律拢无好啦，规法律咧像安尼乱七八糟，毋知伫创啥。迄差不多讲台湾，甚至中华民国自立法院以来所制定的公投法律内底，上差的一部法律，对讲说文字也无好，内容互相矛盾，还佫违反着民主的精神。咱即摆看上重要、较大的确实是啥？好，迄天公投法五大确实第一，不应该就公民投票事项加以限制。内底第二条，公民投票敢若限于法律的复决等四项全国性事务甲地方自治法规的复决等三项地方性的事务，所以建议重新建议。就是讲，这伊第一个甲你讲，讲这什么代志你先先决定，咱是头家，所有的代志拢爱我决定才对。头家当然上要决定，所有的代志拢爱头家来决定才对，无任何人通甲头家。我做什么代志，你袂使决定，爱我来决定。总经理绝对袂使去啊，当事的我做，恁当事的袂使决定，爱我总经理决定。迄才是道理，迄才是道理，迄才是做代志应该有的方法。但是咱的公民投票话，甲你规定，我做，这个代志才是人民通决定。等于讲，咱公司的当事的，唔是讲公司的总经理，也是当事的，甲你决定，我做恁股东哦。我也使做这代志，你袂使管我当时的做啥，你袂使管我总经理做啥，迄是唔对的。股东大会会当决定公司所有代志，伊决定了，当时的总经理都要去执行，安尼才对。好，不然。现在讲到我五大缺失第二点吼，公民投票审议委员会错误设计。第二条第五项，公民投票事项的认定由公民投票审议委员会来做。好，安尼就好。伊个设一个审议委员会，我做个人民，若要提案，啊，我做差不多八万外、九万人提案的时，啊，即摆提出来，行政院设一个审议委员会，甲你审议讲，这个案会使也袂使。啊，人民等于讲做。行政院讲起来是咱请的人啦，就讲咱头家请的迄个职员、请的经理，啊，即马咱请的经理对咱头家所要求讲说，咱来讨论什么代志？这两代志咱大家头家啊爱来讨论者，啊，遐经理啊讲说恁头家唔免讨论的，审议委员会就是这个作用，就是讲说，咱请的一挂人，甲咱讲说头家这个代志。你袂使处理这个代志，虽然你是头家，我知你是头家，但是这个代志都你都无权利决定，迄唔对。任何的代志，头家绝对有最后的决定权利，才是正确。所以政治迄个审议委员会是无必要的。你看说像即马像迄个民进党提一个一化迄个公投案，一化啊经过闭环。八万多人签名，我说我要提案，啊提案去行政院哦，伊甲你讲说，这个也袂使，这是完全无道理的。有八万多的人民想要讲说，咱所有的人民，咱来讨论一下，这个代志到底应该做或无做？迄是所以讲说，咱八迄个民进党提案，迄个意思是安尼尔啦，就是讲已经有台湾有八万多的人提案。或者这个代志啊，咱可能应该讨论一下，啊，到底要讨？